乡亲时代大家好，我是观议员林芳雨，感谢一路行来大家对我的支持和疼惜，我会用感恩的心继续为乡亲时代来服务。疫情期间，希望大家做好防疫的工作，保护自己，同时也保护别人。今年是好年，芳雨在这祝所有乡亲好年福起来，平安顺遂大发财，恭喜恭喜，新年恭喜！